我不是故意的，你都死这么多年了，为何还阴魂不散？是我害死了你姐姐，我喝醉了，不是故意。 但谁知道你从此就不长大了？如果不是因为你，这个家早就是我的了。但也没关系，我还是会得到这个家，得到公司，得到你的女人，我才是这个家真正的儿子。<笑>你可真是我的好大哥呀！ 杀了我姐姐，我没有杀她，我不是故意。你消失这么久去哪了？哥好担心你。你杀了我姐姐，还做假账，转移公司财产。一年以来，我一直在暗中调查，所有的证据都在这里，你还有什么好狡辩的？只是有一点我不明白。 我们带你像亲人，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爸，你给我看清楚。吴亦凡，好你个狼心狗肺的东西！我差点被你蒙骗，我带你像亲人一样，你却这样。 哈哈哈哈哈！信任，你为什么说待我像亲人？从小到大，你喜欢的我不敢有半分染指，什么都要让着，什么都要讨好，你们但凭什么？这公司我爸有份，就因为他死得早，我就得过这种生活是吗？我只想要回我的东西而已，为什么你们都要逼我？ 为什么？看在你我兄弟一场的份上，我劝你自首吧。做梦！为什么你们一定要逼我做个坏人？为什么你要逼我？我要占有你的一切，你就给我消失！ 你什么时候传的话？正正，果然是你，我就知道你一直在我身边。祝福你们，我都看到了。我要是不这么说，你能出来吗？ 你在骗我出来？你到底为什么这样对我？我也有苦衷。我本来想靠自己查出真相，保护莹莹，为亲姐复仇，结果还是被莹莹发现了，并且帮我完成了计划，故意刺激。
又到你说出真相。生长，影子被时光慢慢拉长，年年。